这个今天呢、啊，感觉到非常的难过，也感觉到非常的沉重啊。我不知道程序委员会到底是在做什么，好像大家都不是很了解啊。如果是规定在我们的立法院的这样的一个组织章程里面，赋予程序委员会有这样的职权，来排案的职权，在有限的时间里面来排案的职权，排秩序的职权都没有的话，本席啊，建议啊，提案把程序委员会废掉了。如果里头有他的职权，当然要来行使他的职权啊。哦，这个逻辑是这样子啊。我们还有剩下只有五六个礼拜的会期啊，五六个礼拜的时间，所以有非常多的这个有限的时间里面，我们要来排一些案子。像上个礼拜我们开程序委员会的时候，有关吴秉睿委员所提出来的知请总统赴立法院来进行国情报告是否有当，这个案子这个礼拜就继续啦，可以啦，在有限的时间里面，我们认为这个时间可以排进来啊。同样的道理，有一些我这边建议的并不是说刚才有委员提到说卡案，是这次把它延到下次去讨论啊。那下个礼拜有一些重要的案件，大家把它拿进来做讨论之后来排序嘛。在这样一个基础上，我提出来下次会议继续讨论的案件18案、19案、20案、23案。